鄂州花湖国际机场是亚洲首个、中国唯一的专业货运枢纽机场。截至目前，该机场已开通货运航线75条，其中国内货运航线51条，国际货运航线24条，通达27个国际航点。8月16号，让世界看见鄂州中外媒体主题采访活动在湖北鄂州举行。海内外50余家媒体赴鄂州花湖国际机场等地采访调研。The Hua Hu Airport, I think this is the very important airport, and in terms of a fast delivery of the goods around the world and inside China, I think it has a major role, and I think it's a major contributor towards the Belt and Road. This can boost the trade between Pakistan and China, because this is really the because there are many things that comes from Pakistan to China, and similarly from China to Pakistan.And I think this means that it could increase the ETA-ILU and also the CPEC, the China-Pakistan Economic Corridor. So I think that it could be benefit for both countries. 在花湖美食集市上，南非干、泰国榴莲、智利三文鱼等鲜货一字排开。他们从世界各地打飞的来到鄂州花湖国际机场，抢先进入中国中部市场，能够吃到第一手的进口的一些海鲜之类的东西，还有这些水果。时间要快一些，它直接从原产地在我们这里落地，我们就分割近一点过来，这个时间比较短，原材料比较新鲜。除了进口生鲜，小龙虾、武昌鱼等荆楚美味也令人垂涎。鄂州活鱼到家平台负责人告诉记者，通过花湖国际机场空运，一条武昌鱼从捕捞到餐桌不超过一天时间。此外，该平台还计划推出小龙虾冻干，出口到美国和加拿大。以前我们通过的就是顺丰的一个陆运，那个时效比较长，而且品质得不到保证。现在有了整个花湖机场以后，我们可以做到早上9点配送到机场的枢纽，然后18个小时之内，我们的产品可以到客户的手中。我们是才出湖边，又到舌尖。你看啊，全有了花湖机场，我们从那个时效、品质、冷链上面给我们一系列的赋能。近年以来，鄂州花湖国际机场先后引入美国康尼、印度电缆等11家航空公司，逐步搭建起覆盖全国的国内航线网络，以及附设欧洲、北美、中东、亚洲、非洲的国际航线网络。据统计，该机场2024年国际货油吞吐量已突破10万吨，国内国际货油吞吐量突破50万吨。